今天有我淘气小白和小黄陪着干妈出来玩。这个地上这么多可爱的野生小草莓，就是不能吃。小黄，好可爱的红色小草莓。事实证明，我爬的并不比小淘气白有多差。而且看来，干妈最喜欢的还是我。你看，我一边爬树，还是怕我饿着。包条拿出来了，先给我小黄吃。我小黄是家里最受干妈喜欢的小猫咪。哎，慢点儿，慢点儿，咪咪。来来来，有好吃的也不叫我，小黄你真可以的。哎呦天哪，你俩慢点都有啊！先爬着玩吧。哦，慢点儿，慢点儿，咪咪。哦，上树容易下树难，给我干妈吓一跳。过来。公园里天天抱棵树，对我们的身体都好。咪咪，咪咪，哎，天哪！干妈，你的镜头实在是太慢了，一出溜我就上去了。去。不为别的，只为展现咱们猫咪的拿手绝活。慢点！哎呦呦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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！摔着，摔着，摔着！来来来！来，来，下了吗？哎，哎，
天哪，天哪，天哪！下了吧，下来，下来！这个森林简直是我展现技能的天堂。天哪，你弄得了吗？过得去吗？哎呀，哎呀呀呀呀呀呀呀！快下了吧，下来，下来，下来！哦，天哪！我小黄也上来了，不是只有你淘气白会爬树。干妈，赶紧拍我，我最上相。我现在是一只英俊的大猫了。哎，我比淘气小白英俊好几倍。看着吧，知足的小鸟，早晚我要逗逗它。记得点赞订阅树上这两只可爱的猫咪。今天就带您观赏到这里啦，明天见。